来看数位时代哦，私密的性影像伫网络传播的问题是愈来愈严重。卫生福利部统计哦，去年青少年性影像的通报案件就超过3100件，是2018年的5.7倍。有民间团体嘛望讲会当透过教育，让学生来了解安怎保护家己，嘛保护别人。无论是南韩的烟荷帮事件，还是这几年台湾创意私房性影像事件，拢互社会意识到儿少性剥削严重性。公共卫福部的统计，到2024年，青少年性私密影像的通报案件就超过3100件，是2018年的5.7倍。有民团针对全国22个县市各中高中职学生做调查，就发现会翕家己私密影像互人的几率，对2018年1.01%到2024年增加到2.14%。他常常会说：“你多露一点啊，好，然后你给我看什么啊，那我就多送你一点礼物。”交友团体里面的文化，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，如果青少年他暴露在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，那就可能导致他的风险会提升。另外，协会嘛指出，若是学生平常时都会互相分享色情信息的风气，也是同学之间对身体接触用性的方式看待，嘛会减少青少年对性的风险意识，甚至都当性剥削。为着要加强防治，台湾电视协会嘛，甲台湾放盘教育协会合作开发教案，让老师甲家长有工具，教囡仔安怎来认别风险，保护家己。我们要谈的一件核心的概念就是，其实老师你不用害怕，就是我们其实可以透过这样子的教案、教学的引导跟讨论，是有机会把这个内容带学生认识、接触更多的孩子。一旦他的影像被自拍，然后甚至被诱拍，然后上传到网络之后，就无远弗届。今天展示又往前推进一步，发展一个这个我们说的这个防御力很有效的，从前面预防端开始。台湾电视协会表示，性私密影像这份教案会放伫咧网络公开，互社会大众使用，结合所谓公平使用的主题，按违法风险提升保护家己意识出发，希望透过教育，让学生囡仔了解网络交友的风险。记者卢尚如、谢桂林台北报道。